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我买了一台空调，因为我每天都要剪视频，还要做其他的事，烤火呢又不太方便。但是呢，买来之后到我们农村用不起呀。我们家的电闸已经烧了2次了，我二哥已经求我不要再开空调了，因为他已经不再想修电闸了。以前我们家这个是老式的铡刀，现在我二哥换了新款式的，他们说这个好一点，但是我上面空调一开，下面也是哗啦啦的响，也不敢开。现在我要快点把它关了，因为等一下我家的电表又跳闸了，又烧了。唉，有个空调不能用，真的是不方便。要是重新去向电力公司申请一个电表才可以，好麻烦呀。唉，我买的这个空调3000多，还不能用了。真的是太气人了！你们觉得3000多值吗？唉，我现在这个空调买来用也不能用，退也不能退，看我再想想办法，看能不能重新拉一个电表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！喜欢就关注我吧。